好，欢迎来到生活点子库，每天分享生活实用的小妙招。可能有些人有收藏硬币的习惯，每次身上有零钱就会顺手把它放到家里。那我们就将这些五角钱利用起来。我们看一下它有什么妙用吧。第一个妙用，我们可以将五角钱放在我们的鞋子里面。我们鞋子里呢，经常会有很多异味，我们可以将它放到鞋子里面。五角钱呢，它含有一些铜离子，可以吸附里面的异味，也可以去里面的一些真菌哦。第二个妙用呢，我们可以将这些五角钱放在我们的冰箱里面去异味。我们冰箱呢里面都会放很多东西，然后里面就会产生异味，我们可以将它放进去，这样可以抑制细菌的增长，还可以让我们的冰箱去异味哦。我们家里呢总是扫地呢，把这些缝隙呢很难扫掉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将五角钱的硬币给它利用起来，把它包在我们的抹布里面，然后用它来清洗这些缝隙。我们这样轻轻一扫，这些缝隙的一些灰尘都已经扫掉了，是不是非常的实用呢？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将墙角的一些灰尘都洗得非常干净了。你也可以用这个方法试一试哦。第四个妙用呢，我们去买东西的时候呢，总是买了很多东西呢，提着手就很痛。我们可以将五角钱利用起来，放在我们的手提袋隔层中，这样子我们可以增加一个受力的面积，我们的手就不会痛了。第五个妙用，我们可以将五角钱拿来断胶纸。我们有时候用胶纸的时候，身边没有利器，可以将它利用起来。我们可以五角钱拿两个，一个放上面，然后一个放下面，这样用力一顿，那个胶纸就开了，是不是非常的实用哦？看完我们的视频，大家都知道五角钱不要再将它显示了，我们可以将它利用起来。喜欢的话可以把它转发分享出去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